受上游局地强降雨影响，近日山西黄河壶口瀑布由浊浪滔天转而呈现出半清半浊的奇观。从空中俯瞰，奔腾而下的黄河水分成清浊两股，从上游呼啸而下，汇入十里龙槽，溅起黄白两种颜色的水雾，呈现出一边浊浪翻滚，一边白浪滔滔的奇特景观。